台湾呢可以说是许多候鸟的加油站，像是每年秋天的时候，俗称国庆鸟的灰面狂鹰就会大举过境南台湾的垦丁，这时候呢也会掀起一波赏鹰的热潮。可是到达三月份他们准备北返的时候，却是选择中部彰化的八卦山脉作为他们停栖休息的地方。不过这几年来八卦山脉的自然环境是一点一滴的正在消失当中，所以有些爱鸟人士呢就发起了联署行动，希望保留住栖地，留给灰面狂鹰一条安全的返家之路。长途跋涉之后，这是旅人最需要的。飞行千里的候鸟需要的也是一样，最怕的就是千辛万苦抵达记忆中的休息处，它却变了模样。提到八卦山，大家最熟悉的是面容慈悲的大佛，在定境中看着人间起落。其实，在八卦山起落的还有他们。每年十月起，他们远从日本、西伯利亚与大陆东北而来，经过垦丁前往菲律宾的土东地，到了三月再集结北返。研究灰面狂鹰十多年的李景宏曾经透过无线电追踪来了解他们的迁徙路线。那到了春季的时候，他们就会从土东地开始往北迁，然后经过台湾的时候，目前我们所知道是绝大多数的族群都会从台湾的西岸通过，然后从中国大陆回到中大概在吉林、北韩还有日本这一带繁殖。那有另外一条路线是从兰屿、台东这附近经由琉球群岛北上，回到日本的繁殖地。八卦山的地理位置很自然的就成为他们重要的休息站。那整个八卦山脉如果从空中来看的话，它是刚好在西南平原到了中部这个地方一个往斜的横出来的一个山脉，所以对猛禽在空中迁徙过程里面来说，它是一个相当好的一个地标。那再加上猛禽在迁徙飞行的过程里面，它是依靠气流在滑翔的，那它从南部滑翔到了中部这个地方，它的高度已经降到一定的高度，所以它必须利用山脉的地形寻找一个上升气流再提升它的高度，那八卦山就正好提供了这样的一个地理的一个条件。加男主角是谁？每年春天，成千上万的灰面狂鹰从南方来，彰化人称他们为南鹿鹰。那从这边，大概灰面狂鹰会从这边东南边、南边还有西南边这边过来，它都会聚集在这个地方。所以我们如果说刚好遇到一个大群过境的时候，你在这边就可以看到满天的灰面狂鹰在这边盘旋飞舞的一个很壮观的一个景象。所以这边也是我们主要的一个调查的一个地点。那你看到旁边这个山谷，这个大概就是灰面狂鹰会落鹰的一个地方。八卦山一个非常良好的一个次生林的一个环境，它提供了很丰富的一个食物的一个来源。那像灰面狂鹰会取食的食物，像是攀木蜥蜴、一些青蛙，那甚至像是台湾大蟒、一些蛇类，那在整个八卦山的这样的一个山区里面，数量都非常的多。当然，八卦山不只是他们的驿站，还有许多其他生命也需要这里。其实除了灰面狂鹰，还会有很多的这些其他的过境猛禽，我们这边都可以调查得到。所以整个八卦山不光是对灰面狂鹰，对其他的一些迁移性的猛禽，它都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迁移的一个基地。
需要八卦山的还有人们，山脚下的花坛乡桥头社区就是最明显的例子。曾经这里是台湾最重要的红砖生产基地，聚落的产生和八卦山的特殊土质息息相关。八卦山这个地理环境呢，刚好它蕴藏了很丰富的这个粘土层，这个粘土层就是我们要做砖块的一个原料，因为它的含铁量高，所以它烧出来的砖块就是又红又硬。二十多年前嫁到这里的廖嫦娥，把不再生产的窑厂转型成文化空间。好，那我们就是按照这个砖块要进去烧的路线哈，来，我们进到这个隧道里面。早期啊，烧砖的时候，这里就是一片熊熊的烈火，有1000度的高温在这个地方。早年八卦山采土很容易，后来法令规定越来越严，八卦山粘土的取得变得困难，加上主流建筑材料的转变，花坛地区刻印着窑业的兴衰。但是因为到民国85年以后，用砖的人越来越少，因为新的建材一直进来。因为这样冲击到整个砖的那个需求，所以呢，后来砖的人用的人越来越少的时候，窑厂因为整个都消费出去啊，所以他业者就一家一家就关掉了。其实现在桥头社区紧邻八卦山的地方，从前都是丘陵，因为挖土造砖一一被挖平。100多年的开采留下了许多裸露的坡面，有的寸草不生，有的渐渐生出一丝绿意。虽然窑业没落了，土石采取并没有因而停止。一项通过环评审查的合法开发，在私人土地上进行土石采取计划，正悄悄地改变着八卦山。这个计划占地4.98公顷，预计开挖大约76万立方米的土方，在今年9月开始施工，工程时间4年。八卦山山脉在花坛这个地区，它出产的这种粘土的话，它如果遇水的话，它是很有粘性的这样子，所以说它做出来的砖块的话，它硬度特别够。其实这个就是砂层的啦。这个就可以送到砂石厂去做碎解线，就把它洗成砂子这样子。一方面就是要供应当地的这个砖窑厂它一个原料的取得这样子哈。那另外一方面的话，因为它本身整个八卦山它这个地形，它这个地址的话比较有经济价值，是因为它本身它有这种砖窑土之外，它其他它的砂层跟它的集配层的话，其实它也是很好的一个建筑用的材料这样子。它从做生态调查、做环境影响评估，到整个开发案通过开发，我们整整已经用了5年的时间才通过这个案子。桥头地区全盛时期有23家砖窑厂，目前只剩下2家。砖窑业对粘土的需求量减少了，但是根据经济部矿业局的资料，札化县境内没有细砂开采，主要仰赖陆砂。虽然莫拉克风灾之后，台湾整体砂石供过于求，但业者基于运输成本的考量，还是倾向就近开采。这样的一个开采，它对整个八卦山的一个生态环境都可能造成一个影响。那这样的一个影响，不光是影响对会面狂鹰迁徙过程造成一个干扰，那也可能它会对整个八卦山的一个食物链上的一个生态造成一些不良的影响。目前这个地点的话，其实实际上它有过境，但是它并不是一个停留的热点。停留热点是在北边的赏樱平台那边是比较是停留的热点。那这边的话，我们确定这边不是一个停留的热点这样子。一方面，就好像我们环保团体所诉求说，可能一些过境的一些候鸟会受到惊吓这样，所以我们尽量把我们裸露面降低这样子。我们现在刚好是在挖这边，所以我们这边的话，我们尽量就是用这种绿色的这种网把它覆盖住这样子。
这个土石采取计划五年前就提出申请，今年十一月底彰化县野鸟学会才发现。当初环评时他们并没有被告知，发现时木已成舟。台湾非常缺乏整体的一个国土的一个保育的一个规划，或者是我们讲国土利用的一个规划。那我们所看到都是各县市各自为政。那今天彰化缺砂石，所以我们就在彰化开采陆砂。可是我们没有去考虑到说，在整个台湾的一个河川疏浚所开挖出来的砂石已经足以使全台湾的一个使用量。那我们为了要去节省非常少的一个运输的成本，而去破坏一个非常完好的一个生态环境，那这个在一个我们讲说在这种价值的一个评估上面是我们所不能接受的。在开发单位的生态调查中，有提到蜂鹰、八色鸟、紫斑蝶等保育类动物，但却完全没有提到灰面狂鹰。原因是当初生态调查的季节在秋冬，而灰面狂鹰只在春季出现。尽管生态调查不够完备，全案还是通过了环评。将近五公顷的次生林即将合法消失，许多动植物被迫失去立足之地，而这只是八卦山变形的形态之一。那这几年受到的影响比较大的就是开发，除了道路的开发，再就是房舍还有庙宇的开发，这些都是一些大规模的开发，那面积大，一些次生林就会受到影响。所以我们现在看到很多灰面狂鹰原本在栖息的落鹰点都已经被砍除了。灰面狂鹰过境八卦山时，有的会直接飞到北边一点的大肚台地，有的会降落下来休息。已知的落鹰乐点分布在北边的八卦山，根据一份从1990年就开始的统计资料，落鹰情况已经出现变化。停在八卦山晚上睡觉的量很明显的已经开始往下掉了，甚至像今年已经掉到快不到2000只。虽然这个位置位在八卦山南边的土石采取场不是位在目前的落鹰乐点上，但是因为整个八卦山持续在开发，落鹰地点正在改变。其实我们那时候的落鹰量的调查都是集中在这个区域，所以这个区域少了代表什么？这个地方的开发越来越严重，那我们就有发现有很多的落鹰开始往南边集中。可是我们因为没有足够的能力还有资源去做这样的研究，所以我们现在还不知道这个区块到底受到的影响有多大。对迁徙性的猛禽来说，繁殖区、过境点、渡冬地，任何一个环节出差错，都是族群的大灾难。这个地方有点像我们高速公路上的休息站，这些鸟累了就会停下来休息。所以我们用另外一个想法来想，如果我们把这个休息站裁撤掉，要往对岸去的灰面狂鹰就没有地方休息，那他们的下场会是怎么样子？这次的土石采取事件让环保人士惊觉，必须要采取行动来加强保护八卦山。彰化县野鸟学会和中华民国野鸟学会就在网络上发起联署，希望能促成迁徙性猛禽的野生动物重要栖息环境的设立，把食物链顶端的高级消费者当作指标，目标是完整的栖地保存。那我们的一个诉求是希望经由这样的一个开发案件能够引起民众以及政府的重视，那能够来进行灰面狂鹰的夜栖点的一个热点的一个调查。那我们把这些重要的夜栖点把它找出来之后，那我们也希望中央政府的一个保育主管机关能够邀请专家学者以及保育团体共同来会商，那至少我们把八卦山的这些重要的夜栖点依据野生动物保护法给它一个适当的一个保护的一个位阶，那可以避免未来有这样的一个开发案接二连三的一个产生。
在东亚迁徙的灰面狂鹰是保育类的猛禽，台湾是他们的必经之路。明年春天，当他们准备回到北方，八卦山会以什么样的面貌来迎接他们？让成千上万的追鹰人为之疯狂的身影，能不能每年准时出现在他们凝望天空的视线里？当保育再度遇上开发，抢救八卦驿站的关键时刻已经来临。